素食文化在香港越来越普遍，在上环有一间楼上小店，店入面专卖来自日本的素食调味料和食材，主打无添加全植物成分。对于素食者来说，这里绝对是一个好地方。其实我就是素食者啦，因为我先生就日本人，他就屋企一定要吃日本的东西。我在香港来说，就其实很难找到素食的日本的调味料，可能全部有很多香港的素食者都有这个烦恼咯。所以我就觉得，既然我们有这个 sourcing， 有这个日本，亦都啲亲戚都是农家来的，不如方便一下其他素食者都可以吃到一些日本的素食。一啲鳥取人就會覺得佢係鳥取縣嘅代表味噌嚟，由最開始嘅谷菌咧都係由佢哋自己親手種，跟住就慢慢發酵，每一袋味噌咧都係要發酵一年嘅。鳥取縣嘅有一種叫做尼巴鐵哥嘅珊瑚，咁佢咧就係喺一個鳥取嘅沙丘嘅沙地度生長，營養層面咧都係比佢即係普通嘅珊瑚咧係多咗二三十倍。店主同丈夫会不定期举办料理班，用店入面嘅食材教学生整日本纯素料理，例如米糠式工作坊等等，令更多人了解素食文化。